给大家推荐几种做短视频常用的音效：说脏话小鸟声，要骂人快板声，生气了牛叫声，无语了开枪声，思考中计算声，讲问题疑问声，做转场搜索呼，敲击字幕键盘声，悬疑感长音咚，做开篇空旷咚，被吓到心头震。除了这些常用的，你们还知道哪些？